过来看我们嘅专题报道，来关心台湾再生能源的未来。到101年6月底，台湾再生能源发电加上来总资用量有到357.34万千瓦。一年的发电量差不多93亿磅，相将农能源总发电量463亿磅嘅4%。经济部能源局按算10年内再生能源要超过总发电量嘅10%。不过来看各种再生能源发电的方式，石油发电量唔稳，韩国成本太高嘅阻力，甚至风力发电技术嘅发展，还受到许多民众嘅抗争。台电则是对2007年开始发展智慧天苗，希望同投摆单向输送嘅电力，改造使得气温高温时减少能源嘅消耗。如果说它确实是仍然有安全上面的疑虑的话，那我们就不运转。台湾连续有3次核电厂同运转，国家小石炭的火力发电厂提供8项客家的电，係太現集中式的發電。而這有少數嘅太現電廠供應全台灣的電力。有到傳統的天苗引致矛盾天的設計，國家太現的天氣成本太高，所以往擺也有批用容量率來應付臨時天力無賴的問題。像在德國，因為它跟整個歐洲很多的国家，它的电网都是并联在一起的，所以呢，德国以去年的情形，它卖非常多的风电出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电力调度就是要稳定。今天如果我电突然太多或太小都不行哦。所以，比方说有一条水管，突然间注了很多水，我是不是水管会爆裂掉？同样的道理。台基門外道長年透天係用燒肉發電機，促成碳排放量增加。為咗減少碳排放量，咪穩定供電，國防部台基門縣檢視過時，按日頭能天板還有風車，而且入面天苗都能內桶來杜順再生能源。利用用天較少嘅時加出來嘅電力，透過內桶控制還有天氣串聯。香港獨到經濟嘅天氣無天好用，都能內桶每時的提供欠時嘅電力。第一个，它能够把不同的电力做一个电力的整合进来。那第二个好处就是说，它可以因应不同的需求，然后当你需要它用电的时候，它可以稳定可靠的供电给。像安尼案例，同屏東縣自由新倡導經濟部能源局指揮詳細，會結合容許種田同容器污染的度，用每天量來結合社區用田。2012年，台電開始做高壓指揮天表，後來隨時監控2.3萬用電較多的用戶嘅能用電的情形，來調整供電。全台天苗設計未按算2030年完成，對2008年起始連續8年的時間，當年也提高能源效率2%以上。能源密度也同2015年比2005年降低20%以上，和2025年降低一半較加。但是，台歷期間，核熱核二核3廠未獲開始停泊。就算台電希望核4廠上轉來補足無賴天量，不過連萬東人反對。除了指揮型天苗，太現集中式的天力來源，咪係能源發電的大問題。所以2019年到2025年，台電按算要做178萬千瓦的分散式發電內桶分散風險。也就是在負載的管理端，它可以發揮一些功能。那麼在電源供應啊，這些不穩定的電源啊，整個系統可以讓它比較穩定的，在供電的情況下，減少這個故障或是發電造成的這些衝擊。台電的節目咪對發電還有配電向下走，慢慢並步民間來做天廠，調整做天業管制機構。第一個就是未來可能核能啊，可能大型水利可能會開放民營，外界可以去投資發電業哈。第二個，它可能會成立什麼？就是統一的電力調度中心。第三個的輸配電線路啊，可以什麼？可以用代租的方式來辦。原則上，輸配電是維持國營。台灣日6日來用天遷到的係工業，同歐美國家主要係父母業務相關。國家能源的燃料要求上客家做下係日式進口，係穩定供電的大問題。但是其再生能源技術有體現成本還有環境的影響。
透经济部能源局今年的预算，再生能源推广这边17亿0.8万口，比去年8亿2500万加出差不多8成。它是用来补贴民间的投资，而且到发电成本同天料时的大平将每个补贴。明显是台湾无法透过土地是看天日中的发电方式，而更加全面的思考能源使用效率，还有更加稳定的发电方式。客家新闻自治为刘文辉综合报道。